熟了，来个大立味，哇塞！啊，刚刚做熟啊，看一下这个大肉，哎呀，哇塞，这个肉太嫩了，哎呀，你看一下这大一坨，这个边啊去掉，就中间这个腰柱最好吃了，哎呀，哥姐看一下好不好？这个回家刺身也特别好吃，肉特别嫩。这个边回家以后可以炒韭菜啥的，特别好吃。喜欢给个双击。